跟大家这么多这个分享。我等一下也会给大家看一个影片啊。好，那我先自我介绍好了。好，我现在在公共电视的新媒体部担任公共媒体企划，那最主要是在做公共电视的网站的开发以及一些 APP， 那另外就是有关公司对 YouTube， 然后是公司对雅虎的一些对外合作案的窗口这样子。那我有点算半路出家了，就是我以前大学是念传播的，我以前在民传，那后来研究所之后开始接触资讯的东西，所以开始慢慢去接触一些做网络制作的专案这样子，所以有一点点会制作影音啊，然后又有一点那个半路出家会去做那个资讯这样子。好，那在接下去这个课程之前呢，我想先跟大家分享，其实这是一支很久的影片，帮我调出旁边的光，播一下，然后先暂停一下好了。OK， 声音要帮我调大，你刚刚调静音，电脑的声音要调出来。不知道大家对这个影片有没有印象？已经有点头了。它是在2012年的时候，一个澳洲的铁路局做的一个广告。它在那天上面只播15秒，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网络长度的3分钟的 ，OK。Leave with your ideas unencrypted. The CEO's bimbo canceled the date. Use your presentation as fishing bait. Dumb ways to die. So many dumb ways to die. Dumb ways to die. So many dumb ways to die. These Jewish in your eye has pork. See a junior guy judge your work. You just can't find the reason why.
宣传，跟大家宣传一个理念，就是最后1秒钟，就是请随缘可望，看看你周围有没有危险。那这个影片呢，为什么对我印象非常深刻呢？因为2012年的时候，那时候看这部影片，它在2天之内，在 YouTube 上面48小时之内，总共有248万次收看。那同时在当年有在澳洲，然后在俄罗斯，在美国都有得到非常多的公益投稿大奖。我个人觉得，虽然我在公共电视工作，也算是半个那个 NPO， 因为还是有各位捐助的钱在里面这样子。我觉得做影像的理念的传达，不一定要非常严肃。最主要的一点其实是在于你怎么吸引大家在开始的15秒。我刚才观察大家在看这个影片的前15秒是非常专心在看的。有一个非官方的说法，在 YouTube 看你的专注力只有15秒，如果15秒你不专注，一般人都会关掉。好，那刚刚那个影片我看大概90%人都非常专注在看影片这样子，表示这个影片真的是蛮受到吸引的这样子。好，这是我跟大家分享的影片。那每次我到类似我就不用麦克风了，因为后面的同学应该听得到。每次我做的这种就是跟影音相关的教育训练或是培训的时候呢，我都会问在场的人，你在经营影音平台的目的是什么？好，有人会跟我讲说，阿丑，我经营影音目的的平台，其实有的人说我想要求流量，我希望我的影片能够非常多人看到。我的影片希望一丢到 YouTube 去之后就有，可能就像刚刚讲的100万次收看，不用100万次我要10万，没有10万我也要1万。可是通常大部分的 NPO 上的时候只有200人看，就是会有这个状况。那有3个点我希望大家能够注意，就是第一个，这个好比说突发的事件，我刚刚看到有些 NPO 它可能就是像有原住民同胞长期关注。突发事件会不会是你们想要做的内容？好，那第二个，我刚才有个时间不需要用买，其实在 YouTube 有很多的广告操作是利用所谓的 AdWords 是需要广告费用去做花钱去做 push 这样子。但是对 NPO 来讲，当你的影片上传到 YouTube 去，其实后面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数据，有1个人看。有2个人看，有200人看，都是很难得的一个点击次数。因为 NPO 跟一般我们插嘎或者像小朋友的动物的那些短片相比，的确不会有这么多人看，这是真的。等一下有一些数据给大家参考。然后第3个就是什么样子的内容是适合长期拍摄的？什么样子的内容是长期拍摄的？这个是一个示意图其实它最主要讲的是。对 NPO 来讲，你经营这些网络平台，你希望一般的观众或是支持你的人，他是怎么样看待你这个平台的？我每次应该讲说，我过去前后大概1年会有50到60场的演讲吧。那我最常遇到、最喜欢问的就是，大家知道消基会跟消保会的差别是什么？我有时候会做问卷调查，大概有1半的人到现在都还不知道什么是消基会。消基会跟消保会的差别是什么？一个是官方组织，一个是 NPO 组织。各位可能已经是 NPO 的伙伴了，所以我就OK。好。不好意思，我怕那个 echo 声严重。就是会有错乱到。那第2个是你怎么让人家对你的影片产生信任，然后进而继续收看你的第1期的影片、第2期的影片，甚至到你500期的影片。第3个我觉得是最难的，你怎么样正确的宣达你的。好比说你的组织的理念，这个是很重要的一点。有的人说我想要简单直接粗暴，我就不断的讲说，很多动物需要你的拯救，很多小朋友需要你的拯救，你一定要做什么什么什么。这个东西对一般的观众来讲 ，OK， 我可以得到知识，但是会不会促成他们行动？有人知道？不知道。怎么正确的宣达理念，不一定是用直接的方式，不一定用直接的方式。好。
前面2个给大家稍微思考一下。那我先给大家一些数据做参考。好，有关 NPO 在那个 YouTube 你要知道的几件事情。好，第一个，这是 YouTube 的美国的数据。目前 YouTube 在就是 NPO 组织的上面呢，它大概有17000个大大小小的频道，然后有271个频道呢，它是有超过100万次收看。那在这17000多个频道里面只有31个，哦，它有超过10万次收看。好，是在2011年，然后因为它2012跟2013数据还没有出来，我知道这个数据是它目前官方提供的。哦，也就是其实 NPO 它只要你的点阅次数超过100万，其实就是非常厉害，就非常难得。跟大家分享一下叉嘎它大概1个月的浏览次数是150万到200万，1个月就可以达到。好，那可是相对于 NPO 来讲，它可能是需要到1年的经营的时间，它才可以达到100万次收看。好，这个是 NPO 跟一般的 YouTube 频道最大的差别，我觉得是最大的差别。哦，所以不用去要求说我的目标要达到100万次收看，没有。要回到刚刚我讲的，你要怎么样让支持你的人更加强化对这个企业或者是对你的组织的信任感？好，这个非常重要。好，那有人会问说，阿手，我会想要申请 YouTube 的非营利组织计划，我要怎么做呢？我先跟大家讲不符合非营利组织计划的这个组织哈。第一个政府单位，第2个是医疗保健组织，第3个是学校、大专院校是不行的。学校、大专院校它有另外一个就是 education 的那个 program， 所以是不一样。哦，以上这3种是不行做申请。那如果你想要在台湾做 NPO、NGO 的那个伙伴计划呢，你必须要跟 YouTube 提交税务局的，就是 IRT 的这个非营利组织登记的数据，才可以去做申请。那它是人工审核制的，不是说你申请完之后马上通过。哦，它会去做一个审核这样子。那目前我的经验是我好像还没看过有通过的组织啊。也许今年大家看完可以去申请看看，也许是有经验，有机会这样。OK， 第2个部分，其实是蛮现实残酷的啦，就是不只是 NPO 组织，我上过课的内训的单位，或是一些企业，很多都是我上传影片就结束。可是 YouTube 现在并不是这样子，你上传影片，你有很多东西要做，包含在上传影片之前，你的脚本、拍摄、后置，它需要成本、人力成本、软硬体的成本。第2个，你上传之后呢，你怎么跟你既有的社群整合，甚至是你要编辑Metadata以及其他的社群互动。虽然我是公共电视的人，但是我还是要不找我们自己单位。公共电视大部分大概90%的影片都是节目单位丢给我们上传完之后就没有后续了。他可能贴到他自己的粉丝专页，他可能贴到他的内涵到他的网站里面去。但是呢，在 YouTube 里面有80%的使用者，他都是在 YouTube 上面页面看影片，也就是你贴到 Facebook 上面去，你贴到你的网页上面去，其实他们最终会回到 YouTube 页面去看。那回到 YouTube 页面去看呢，影片下面有大部分都是一些空白，都没有其他的增加描述的Metadata的说明。好，比如说你自己本身网站的介绍啊，或是订阅我们一些号召性的 Call to Action 的东西，都大部分都没有。那何谓 Call to Action 呢？后面的部分我会跟大家分享。但是我也知道 NPO 基本上就是问你兄弟少，他不像陈浩南是我在外就是兄弟多，我够义气，这样子不可能。那 NPO 怎么操作 YouTube 呢？其实这是一个大哉问，大哉问。我想跟大家分享是在怎么操作 YouTube 之前，有人看过查拉的影片，请举手。好，那讨厌看查拉的影片，请举手。好 ，OK。那我要跟大家分享是查拉是，我觉得它虽然不是非营利组织，可它有一些操作的方式是我们可以参考的。后面的可以帮我跳出来吗？
一样跳过。第二个，左边选项的第二个 tab。OK， 好，先播一下。Luxury 讲求精致。关掉。后面声音的小声。停留在这个页面就好了，可以帮我移到下面这个页面下面的地方，没太过下面的这上面。OK， 它在7月4号时候上传，应该是前4天上传的部分，然后它目前有54万次收看。那这是所谓的影片的描述，就是它有一些影片的说明啊，然后你看沙拉它会写它的靠北系列的影片订阅叉嘎的频道，叉嘎的 Facebook， 还有它针对这个影片的一些想法。然后另外一个是它的其他影片的连接。好 ，OK， 好，那我们回到简报。好，OK， 这是叉嘎的 YouTube 频道，它是 KYOKO38，这个 YouTube 的名称。好，那上面它有自己实际的一些影片应该算是它的频道的 banner， 开头的 banner 这样子。好，然后这个是它主打的一些影片。那帮我按下一页，下一页啊，好，再按一次，好，再按一个，再按一个。好，阿爽，你给我看这3张图干嘛？第一个，它的每个影片都有自己在针对影音的内容来去做后置，也就是它的图片是另外在做编辑的。那我不讲别人经验，以公共电视的经验，95%的影片都没有在另外上传自制影片，自制的图片这样子。可是呢 ，YouTube 非常建议，你是经营者，当你上传影片之后，你最好是另外再做一张，让使用者可以很一目了然的看到你这个影片代表的主题是什么。自己一定要在后置影片的，后置图片。OK， 你刚才每个的影音都是会有另外再上传一个，它另外在做。它的所有的影音的描述，它一定会有 OK， 它做活动，它的 YouTube 频道的连接，订阅 YouTube 的频道连接，订阅我的粉丝页，然后它的频道里面的系列的播放的清单，然后以及它的一些阿里不达的东西都在上面，它不会是空白。但是各位，如果你们有经营 YouTube 频道，请回去看看你们自己的 YouTube 频道，这个区块是空白还是有新东西？好，第二个，这是他上面跟号角响起合作的一个影片，因为号角很有发行的专辑。那他在 YouTube 里面呢，他就有做一个活动 campaign， 2周之内呢，你可能会看影片，然后有做一些参与，像号角响起，他那个号子是哪一个？阿翔是哪一个？这样子，就问一些很笨的问题，然后大家去做互动，这样，然后可以投票，然后可以去回答问题，然后他可以去做抽奖。那他一样，他是2个礼拜的活动，总共有16000多人参加这样子。那他送的东西就是，他有送木吉他，还有一些有的没的签名专辑，其实都是很小的东西。好，那第3个，我觉得，这个是可有可无，但是基本上 YouTube 是强烈我一定要讲的，就是上面这一块。影片里面都会有一个所谓的影片注解的功能。影片注解呢，你可以类似像 YouTube 像 PowerPoint 上面，你可以在图片上面压一些文字，它可以压文字。好比说，影片播到最后面，它就出现文字说，你抽奖的活动可以点到下面这个链接去，然后可以点。这个是一个
了所谓的 call to action 的影片注解功能。好，但是好啊，我讲了这3个了，阿丑，我不是叉嘎怎么办？我是 NPO 怎么办？我跟大家再次重新的记忆一次，你不是叉嘎，但是你可以做这些事情，你的 metadata 是可以变的，你可以去上传自己所图，搭配抽奖活动。我相信每个协会一定会做 campaign。抽奖活动是 YouTube 上面最常做的结合。啊，有的人他会针对结合到你 Facebook， 因为 Facebook 有一些抽奖的规矩，然后或是结合自己的网页，请千万一定要做这3件事情。啊，即便你不是黑暗，你可以做。那OK， 这有点跑掉了。什么是 metadata 呢？metadata 基本上 YouTube 的 metadata 是用3种元素组成的。第一个是标题，好，再来是描述，所以下面是 text， 好，这是标签。那最重要是 title 跟描述了。好，它的重点来了，你下标题，你每个影片上传的标题是它是有一些小技巧的，它可能包含这个影片的一些关键字，好，可能是你协会拍的这个影片的本身协会的名字，哦，还有你这个影片它可能包含了动物、受虐儿，或是跟妇女反暴力，好，然后是两性平权，好，同志跟它相关的，记得在标题里面一定要有。好，那另外一个，其实我觉得比标题更重要是你的 description 部分，就是刚刚我讲的很多沙拉干的一些连接，因为只有连接，它才可以真正点滑鼠才可以点到它指定的地方去。你在影片的注解它是没办法点超连接，但是呢，在 description 就是注解里面，你是可以把相关的所有的讯息都加上连接，像沙拉干它有加粉丝专业的连接，哦，它有加去抽奖活动的连接，这个连接一定要做。另外一个就是最常，不论是 NPO 或是一般的企业单位最常忽略，就是请号召你的支持者订阅你的频道，号召你的支持者订阅你的频道，这件事非常重要。可是真的我上过非常多次，我每次去做 YouTube 的一些见解，我发现都没有人做这件事情。啊，很多人都是上传影片就算了，最重要的是这个，你一定要求你的支持者。好比说你的协会里面有20个，你也要求你的工作人员全部加入订阅你的频道。好，然后这个订阅频道其实还有一些小配播啦，但是我在这一次的演讲我就不多说，如果有时间的话我再补充。另外一个 tag 的部分，这个也是 YouTube 的官方说一定要讲，但是我觉得这不一定很重要，因为它在前台不会出现。但是你在上传 YouTube 的时候，它会有一个标签的空格，好，然后你可能会有一些辅助的关键字你可以加上面去。以官方的说法是，它可以让使用者在搜寻的时候可以比较快速找到你的影片。可是呢，我自己的实验啊，你 title 跟 description 都有那些关键字的，其实你可以不一定要加。好，这是我自己的那个的经验。好，那这次来了，我们这次简报以及这次课程最重要的4个字，你前面都可以忘记，但是你注意这4个字一定要做，一定要记住。经营 YouTube 的频道不是短短的时间，它是需要8年抗战。对，还是我是宜兰人，所以部分8年抗战，对，好，8年抗战。好，为什么呢？我还是要讲叉嘎的例子啊。他的影片，他其实从2006年开始播他的影片，但是前6年，基本上他上传的影片都没有人要看，他是到前2年，到后面的2年，他播的影片才有人会看，因为他在前面的6年不断的摸索他拍的影片的内容，怎么让使用者觉得搞笑，但是又能够让他们印象深刻。好，他拍的影片很多，就是大概他目前有150几支影片，那前面的影片大概40-50支都是大概都没有过10万，都很少，都是后来是慢慢累积这样子。好，那所以其实要跟大家讲，就是特别是 NPO 的朋友们，请注意，经营 YouTube 不是一个短期的时间，哦，你要把它想成是一个8年抗战的时间。好，不过还有按类型法啦，就是如果你有预算的话，可以让你的影片短时间
增加非常多这样子。好，这个我们会后有机会再跟大家介绍未来的情况。好，那谈谈我的经营上面的经验啊。我先拿公共电视来说哈，公共电视真正在经营 YouTube 频道的时候，应该是2006年吧，跟叉叉差不多。哦，但是那个时候一开始是台湾的 YouTube 有来找我们签约，我们是在当初第一批跟 YouTube 有签约的10个媒体其中一个这样子。好，那也感谢大家的支持，我蛮多人看公共电视的内容。好，那公共电视我觉得，因为我自己本身是经营者。我们会做的事情，第一个，我们的影片目前有16000多支影片，可是大部分都是 promo。那我做的事是什么呢？我会分门别类。那我们在去年在14年的第一季做了一个很大的突破，就是我们有一个旗舰型的节目叫做水果冰淇淋，然后专门给小朋友看。那以往都是给大家看 promo， 30秒 promo。那我们今年开始。我们把电视节目上面的影片完完整整的搬到 YouTube 上面去，而且是 HD 的。我们有做一些这些分门别类这样子。然后还有最近我们的一些旗舰型的6集的短片节目，以及我们一些新闻这样子。我会做分门别类的清单。公共电视它的影片大概每周会上传40到50支影片。所以我的判断啊，以在座各位可能没办法上传那么多影片，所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但是呢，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不论你是大型组织或者小型的，只有2-3个人的组织 ，OK， 你还是要做一件事，就是你必须要懂得去做 YouTube 上面的影片上架后的后续追踪。YouTube 的后台它有一个影片分析的数据统计的连接，你只要登入后台就可以看得到，你可能就可以知道说 ，OK， 我上传之后呢，我在2个礼拜之内，我观看次数达到多少？那我收看的时间是多少？这个总收益是，如果你有加入合作伙伴的计划的话，它会有一个广告拆分的机制，这样子。好，它会有所谓的参与度，喜欢的人、不喜欢的人，多少人评论，分享的次数，然后甚至是有人订阅了 ，OK， 看了这支影片而订阅的人，有一些数据你必须要随时随地去做监控，这样子。好，然后下面有一些观众轮廓的一些分析，但是重点就是你一定要上传影片之后，基本上我个人是设定大概会以2个月为周期，给大家看一下，2个月3周到2个月这样子。这是公共电视的东西，大家参考一下。我们在做网络影音宣传会有一系列的制作的阶段，你可能在前置影片开始之前呢，我会有一些可能我拍摄的花絮啊，我已经把它用成影片，然后会把整支影片可能 OK， 我今天有一个8分钟的纪录片，我会提供观众15秒、30秒、2分钟、3分钟不同版本的 promo 的长度，然后丢到 YouTube 上面去。第一个是水温，第二个有些人他用手机看 YouTube， 他不想看超过15分钟之类的，所以15分钟到15秒到30秒的影片长度是最适合有手机的人看的，会有一些特定的宣传方式，但是这给大家参考一下，因为这其实是我们内部的在做内部宣传的这个教育训练的时候看的。OK， 好，这个比较重要，就是我们OK， 那个可能要出来，我们会有一个流程，影片上架其实是第一步而已，第二步是影片要做分门别类，第3步你在 YouTube 的首页你可以去规定你的上传的影片它的位置跟它的排序，2周后评估，1个月之后做频道的排名并检讨这样子，我们会做一个这样子不断的circle，每上传一支影片，特别是旗舰类的影片，我们都会做一个这样的circle。那我建议各位 NPO 组织的朋友们也要这样做，不是只有上传影片记录就算了，其实很多东西都是你上传之后才会知道，而且不是马上知道，因为 YouTube 的影片上传之后的2天之内，它不会提供给你数据，基本上1个礼拜之后，它会有一些数据跑出来。还有这个是一个执行的方案。好，那影片上传之后，你可以搭配什么呢？第一个，你本身的官网，你可能如果有电子报，你可以把电子报加入连接，你有行动版的之类的分享影音，你
你自己本身有经营 Facebook、Google Plus， 甚至讨论区，你都可以把你 YouTube 的连接贴到这些地方去。好，那以及你可能对外有跟其他第三方合作，你都可以做这样子的串接，这样子。最重点还是你的 metadata 的一个描述。这个给大家看过就好了。OK， 好，这是不好意思，那可能是简报有点字跑掉了。好，这个是我们在一些素材的选择上面的做法。哪一页？在上页。这页吗 ？OK。好，这一页其实我们是要讲的是我们内部的流程啊，因为公共电视它有分所谓的节目部、制作部，然后还有东西宣传部跟我们的资讯部门。那处理影片的部门是我们，很特别哦。怎么处理影片？为什么是资讯部门在处理？因为我们负责丢到 YouTube 去经营 YouTube。好，所以我们必须要跟内部的单位，以 NPO 来讲，你可能要跟内部的同仁讲说，你要提供给我哪些素材，我可以利用。哦，好比说我要后置影音的图片，那你要提供给我图片的规格，什么时候给我？那我需要的长度是多少？要请同仁提供给我这样子。好，这是我们在做 YouTube 影音宣传的时候一些素材的区隔。OK， 好，简单来说，其实呢，以公共电视来讲 ，YouTube 这件事情它不会只是单一个操作的平台，它会同时跟 Facebook 跟本身的网页结合。上下交相贼，不是上下交相贼，上下交相的转贴跟那个洗流量这样子。好，大家可能会有一些 page view 啊、like 啊，然后或者是一些有观众可能透过YouTube 看到你的网页，又从网页看到 Facebook， 又从 Facebook 看到你的 YouTube， 互相连来连去，互相连来连去。那我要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念是，你必须要学会怎么 build 你的。我们所谓的 ecosystem， 你怎么让你的影片上传之后呢？它在公司是这样跑，也许不好意思，也许网络信息不是这样跑，它会不太一样，会不太一样，操作的方式也许它这网页就没有了，我是单纯就是只有 Facebook 跟 YouTube 的搭配，或是我是 YouTube 跟 Plug 的搭配，不一样，所以各位。你要知道，当你影片上传之后，你要怎么做一个生态的循环？影片的生态的循环不是只有单单在 YouTube 上面看，不是只有在 YouTube 上面看。OK， 好，看到这边就可以比较轻松一点了。好，我举几个案例给大家。好，这个是一个在美国的两性平权的一个协会。那他的东西基本上我觉得非常的硬，为什么呢？他非常强，就是一直在宣传同志婚姻的平等。他是一个要求说，在美国各地方州政府都应该让同志婚姻合法化。他做的是这样子的一个推广。那帮我跳出那个简报，帮我看一下他的那个 YouTube channel。好，先听一下好了。OK， 它的订阅人数是1万，这也是我一般建议，有在经营 YouTube 频道的人，你们第一个设定的目标，你们不要设定差价的100万，你们先设定可能在你的支持者订阅人数是1万，1万是一个门槛，它代表了收看你影音的保底的次数，通常会是10%到15%，那甚至会再低一点这样子。但是好比说你上传影片，你保底就有可能会有300到400人收看，订阅者很重要。OK， 那帮我下拉一点好了。你看他有做分门别类，他会有一些他们自己本身的纪录片，然后他会有一些在做在法律里面呢，针对这个法案的一些审核的一些画面，那它其实都是定卡的，他没有做后置，就是定卡。来帮我移到上面一点，不好意思。好 ，YouTube 的频道有几个特色，它大概每3个月改版一次，是无外乎影片首页影片播放清单、频道讨论跟简介。那请帮我点一下简介。
这个是大部分的单位都会忽略的地方。哦，我的频道简介，哦，AFPR 它会有它的理念是什么？好，我的成立的历史，然后我希望大家知道说我们这个协会在做什么，哦，很简短，它也不长篇大论，哦，但是它就是要大家知道，跟大家讲说，他们做的是什么东西 ，OK。旁边下面这个是可以加超链接的，它可以做 donate， 哦，可以连到它的官方网站去，好，然后还有旁边它会有 Twitter， 还有这个其实可以连的，但是我个人觉得它不是很明显，还有它强制一定要有 Google Plus， 好，然后它会有一个订阅人数跟公开次数的一些数据，好，它注册人时间的一些简单的数据，但是我要跟大家讲的是，有关简介这一个页面一定要去编辑，好，它是要另外开一个页面编辑那个。可能是你自己协会的，或是你自己组织的一些描述这样子。好 ，OK， 那请帮我再连一下它这个影片的部分。YouTube 它的机制我也不能说奇怪，它的预设，你不去做任何的动作，频道的预设的页面是长这个样子，是长这个样，就是一排一排9宫就是9宫格这种一格一格一格的。好，那请先随便帮我点一次。Hi there, this week I'm in Washington, where we're all here in just 1 year on the Freedom of America. We also have major victories to report this week in Utah and Indiana. For the American Foundation for Equal Rights, I'm Matt Down. 这6月30号，他的一些评论者的说法这样子，然后他去针对说，同性结婚、两性平权那些东西，基本上连我大概看了5秒钟我就把它关掉了，我看了5秒钟就把它关掉。可是呢，还是有人会看，哦，还是有人会看的。OK， 好，可以关掉。好，那我们回到首页，回到那个简报页面去，不好意思。好 ，OK， 看下一页。好，我要跟各位讲的是，第一个，这个单位它没有放过任何一个影像的后置的画面，它每一个，大家看它每一个影片的说，它其实后面再加工上去，它不会是我上传影片就算了，哦，连这么硬的单位它都会在针对这个影片在细透视，哦，所以请别不要放过影像的后置。第二个是它的标题以外的metadata，它不会空白，它一定会写。好比说它的这次影片，它的时间，它是在宣扬什么样子的理念，它的关键词是什么。第三个是频道介绍的，我们刚刚讲，好，这个是这个协会的。好，帮我再按下一个。这个应该有些伙伴会看过，哦，这是目击者，是国外的一个 witness 的一个 channel， 哦，它是一个它其实包含的蛮多的，也是有关于那个反暴力，哦，然后一些那个接受不平等对待的一些理念宣扬，还帮我再跳出空。好，这个witness，OK， 好，我简单快速讲一下好了，你帮我先点一下中间这个地方。That's people weren't prepared for the Venezuelan government coming after the victims so far. I mean, we've had the Attorney General from Venezuela denying, open in national TV. 这个阿手怎么？因为开始你要干嘛？他现在怎么了？这些有的没的 icon， 有的伙伴可能会用过，这是 YouTube 的有个地方可以拿或者 turn on， 好，可以拿功能这样，它可以同时做多方不同人的视讯的通话这样子。有 webcam 就可以做通话，有没有 webcam 你可以通过麦克风去参与。Show the site. OK， 好， The Vice President prepared the Attorney General. OK， 这个页面帮我往下移。OK， 往上面一点移动一点点。OK， 好，这个witness我觉得各位非常可以去做接近，是它有一连串去做教育训练的影片，它教你怎么去拍东西，教你怎么在街头抗争里面去拍到不错的画面。
或者教你怎么在街头看客里面去做采访、去做访问，而不会被攻击。它有一系列相关的报道，还有说，还有一些就是你在访谈的时候，在做个人访谈的时候，怎么去走位、进位的那个调整，这样帮我们往下一点点。好，那它这边就是会有点，帮我点这个就可以，第一个左边这个。What's up? Today's fun. 帮我点一下这个下面有一个字幕，这个字幕，对，点下去，开启 ，OK。它这个 Windows 很特别，是它有提供中文字幕，所以各位伙伴们，你们如果有时间，这个课程结束一定要去看一下它的一系列的拍摄教学，我个人非常推荐。虽然它这个影片是在2年前的拍摄的，可是到现在我都觉得各位都可以参考，非常受用。特别是长久以来都在做街头抗争的朋友们可以参考这样子。它实际上是怎么有效而且安全的拍摄？它不是像有冲锋陷阵跟那些冲撞那些警察或者冲撞那些地方，而是教你怎么安全有效的拍摄。这个非常重要。那我们这次的课程我们就不特别针对这个拍摄内容去做教学。我相信各位如果有时间上去看应该会收获蛮多。它在一系列有大概6到12支吧，每个主题都不一样哦。好 ，OK。好。好，没关系，来，我们先回到简报好了。Good morning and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I'm Deanna. OK， 好，下一页。Windows 它的特色，它很重要的是它有社团活动的影像操作教学，这个非常棒。虽然我以前的老东家片也有做影像操作，但是 Windows 是各位可以参考的，非常 OK。然后另外第二个是刚刚有谈到，它是利用黑脑去做社团内部的互动，同时间又可以让外面的人知道社团运作的一些内容。它为什么会刚刚有黑脑的东西呢？它是同时开放给外面的观众，但主要是他们自己 Windows 里面社团的人在针对社团内部的内幕，去做报告这样子。OK， 我这个月我哪些要做的，或是你可能针对某些主题想要做讨论，他利用黑脑去做社团互动。这个东西，我记得你们不用加入 NPO 的 program 就可以做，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非常好用。可能有的伙伴北中南，我不用一定要群聚在一个地方，我可以开个黑脑就可以做开会。当然它还有做播放清单的那个分别的。好，下一个。好，下一个这个是最搞笑的，因为已经快结束了，所以让大家轻松一点。可能有些人会觉得太 over。好，可以这个图片可以点一下吗？好，那不用，来帮我加到 Chrome， 我有开。这个是也是要7月4号上传的一个影片 ，OK， 帮我从头开始播好了。它也是一个社团，也是一个 NPO 组织。Did you kind of leave yourself? Of course. I'm so glad. We got no longer an appointment. If they find it, they'll play with it. So always lock up your guns. OK， 好，这个是往下面一点点给大家看一些数据。好，它在帮我点一下关于。6月25上传 ，OK， 这样都上传了。那它现在是300多万次收看，
那它比较特别是它其实是一个募资的一个广告跟宣扬理念的广告。那Involve 它是一个倡导有枪支的家庭要好好的保护你的枪支的这个社团。哦，这个影片就是讲说，你随时一定要 lock your guns。哦，所以我想跟大家真的跟前面那个当 boys 不太一样。我觉得宣传社团理念这件事情不一定要用严肃的方式去做。哦，不一定要严肃方式。当然，你可能用比较情色或者比较sexual 的东西，或是比较搞笑，用卡通方式，用动物的方式，或是用小孩子的方式都可以。但是请注意，他们对于宣传理念这件事情，到最后一定会有一个很鲜明的一个 call to action 的一个 slogan。好 slogan。好，这个是我觉得也是我最近看到蛮不错的。它在美国目前的点播率都蛮高的，都蛮高的。那它其实还算是一个新兴的社团了，它是在2011年成立的。你看它订阅人数还没有破千。好，那之前他上传的影片也是很严肃的，但是他6月份他上传这个就一炮而红。哦，不只是这个影片，这个的这个 Involve 的这个社团呢，它同时也被donate了非常多的费用。哦，因为它下面有想，如果你想要让我们再拍一系列的影片的话，请donate我们，请donate我们。哦，我觉得这样是非常 OK 的，这样非常 OK。OK， 来回到简报里面去。下一页。好，这个影片给我们的2个重点。第一个，影片长度其实跟前面 Witness 还有 F1 不太一样，就是它的影片长度非常大，是15秒而已。好，15秒，但是你可以让大家印象深刻，我也觉得是一个好的影片理念宣扬的这个广告影片。好，第二个就是你可以透过你的影片再做下一波的donate募资。哦，这个我觉得是兵行险路啦，但是你一定要很确保你的这一支影片要一炮而红这样子。好，有一个台湾最近另外一个很爆红，就是说顶尖对决，哦，就是不用手穿裤子那一个。哦，那现在应该是今年台湾 YouTube 的观看率最多吧，800多万次收看。他从头到尾都没有讲过一句话，就是不用手然后穿裤子这样子。然后我觉得蛮蠢的，但是还没有人看，而且这种是老外看非常多。好，这题外话，下一个。好，可是瑞法怎么办？他从讲那么久，我们待会连拍都不会拍，怎么办？完蛋了，我回不去了。OK， 来下一个。好，我还是要针对我的老公家宣传一下啦。好，各位，公共电视有一个叫做PayPal公民新闻平台，这个平台，可能有些伙伴已经听过了。好，它的里面有一群我的同事们都非常的 nice。然后他们会针对 NGO 去做 training， 去做教学。你没有人没关系，他们有人可以教你怎么拍。你不会拍，你拍了找不到地方可以宣传，他们可以帮你宣传。你拍的影片传到微博去，他会如果入选的话，他会让你们的影片在公共电视上面播出，公共电视上面播出，微博公益新闻。OK， 好，所以。真的什么都不会，找PayPal就 OK 了。还是要自己打一下自己家里的广告场子。好，来下一页。好，时间还够吗？现在是8点22。因为我看有的人是没有带，有的人没有带电脑嘛，但是没关系。大家可以回去看一下。这个活动是网络星期二。大家看一下网络星期二有什么可以改进的地方，帮我再跳出来，然后，好，我不用打网络星期二，好，那你帮我在搜寻里打网络星期二。好，我们来盘点一下，好，来那个，好，网络星期二是。台湾的 NPO 一个典型的代表，什么都没有做。OK， 好，我们现在看简介。
给你看，哇，一片空白，数大便是美啊，什么都没有，这样不对。请注意，有在经营预测频道，这边绝对不会空白。好，你要宣传网络新奇的是做什么？要找哪些名人？像阿丑，哦，像谁，一定要讲。这样，然后网络新奇是做什么东西的，一定要说明这样。然后你的理念是什么？好，然后你可能跟几个单位一起合作，可能跟康乐基金会一起合作。它是什么样子的活动？什么样子的？每个礼拜几？每个礼拜二，好，晚上几点？欢迎来哪个地方去参加？好，这个很重要。OK， 好，第一阶段。第二个，再回到网络新奇了。好，同学，不是同学，各位伙伴，你看一下，好，这个霸我下一下，我这又是一片空白了，我靠，真是太简洁了，整个一个很基础简洁。可是呢，他的频道没有播放清单，什么都没有分门别类呢，请帮我点一下影片。好，各位，这边影片非常多，可是我点网络信息，我进来我只看到4支影片了。我不知道我点的影片还有这么多可以选择。好，我不知道我这么多影片可以选择。然后有做一做，不要忘记保密做爱，不是做爱做的事。翻译地组织的哲性与透明，懒人 DIY 议题思考，然后怎么做资讯厂商，这个其实有非常多不一样的讲座的分类，一定要去做分类。一定要做分类。我刚刚有听到可能有的伙伴们，我一年有500支影片500支影片，你要怎么分门别类，让大家能够清楚的看到，这是很重要的一个课题。FB 跟做的事这个一定要分类啦，一定要分类。OK， 好，点播放清单，200%一定是空白的，真的是空白的，我靠！好，这个我记得好像点一下频道好了，我记得他现在好像是频道的一些动态吧，点一下频道。OK， 好，这个也没做任何东西，这个网络信息也没做任何事情，他点讨论。这个也没有任何讨论在上面，这是针对频道做讨论的。就是有一些，那我们给大家看好了，打理一下。好，查看，我靠，怎么又不一样了？来，往下移，上传，往下，它整个是一个落等的。参加它的播放清单，他喜欢的影片，热门上传的影片，然后他的时尚玩咖，咖名人啊，什么咖学台语啊，然后往下10秒影展之类的。我一进来插到，我就觉得我好多影片可以看，可是我进去网络信息，我发现是个悲剧这样子。好 ，OK， 来往上 ，OK， 播放清单点一下。好，哇，播放清单密密麻麻的这样子，使用者可以，我点任何地方都会看到很系统性的分类，很系统性，对，点一下频道。这个东西我记得它还在改版它其实是有一些他觉得不错，它有一个可以 like 频道的功能，但是上礼拜的场景是这样，它可能改版所以我们先跳过，点一下那个讨论他所以就有人跟他互动的有一些这样子，那他最近是跟那个 Google Plus 整合的，所以你可以去针对使用者的留言去做东西。当然，你看他有些是在干搞叉卡的，你什么我是台湾人？这表示这个频道其实蛮火红的啦。叉卡以前有回，但后来跟我讲他不回了，因为他说每天都300-400个留言这样，我都回不了。好 ，OK， 简介再点一下。你看，虽然它只有一句话，可是它的超链接都有做到位。所以跟大家很重要的讲就是你的简介一定要有，简介一定要有。OK， 好，回到情报。网络星期二，所以请各位回去看看你是不是也是网络星期二。如果是，请赶快改变，这样自己的频道。OK， 来下一个。好，这个我觉得，因为今天的限制，大家就可以想一下了。网络星期二的 YouTube， 刚刚已经先把答案都写出来了。
也许你还有其他的想法，也说不一定。OK， 看下一个。好，最重要的又再提醒一次了，经营 YouTube 频道不是像刚刚阿手在课堂上面讲的，就搞搞笑、打打嘴炮这样，没有，他是要真正下去做，真正下去上传完，去做系统性的分门别类，然后去做系统性的影音的分析，然后再去做你的观众的族群的分析，再去拍出更好的下一支的影片，然后你的 metadata 要描述好，你的社群要互相串来串去，这样子，哦，它是一个8年看展的时间。好，下一个。啊，这叫按耐心好。大家都知道，如果有一个叫做 AdWords 的功能，它是可以去做关键字的操作。其实它可以针对影片去做关键字，可以去针对影片去做影音的点击次数、TA 的锁定。但是通常这是比较多，如果有录影，这一段可以剪。有直播。直播先停一下啊。